照片上的这个小女孩是阿曼人，这张照片呢是1974年拍摄，从这个年代上来计算，她应该和我是同龄人。这张照片呢，一看就是法国人的风格，这是巴黎。其实一个人，不管是男是女是老是小，当他在读书的时候，尤其是在读一本很厚很厚的书的时候，那种情景就是一种说不出来的性感。这些照片呢，来自著名的马格南图片社。马格南图片社呢，纪实摄影是它的特色，所以你看这些照片都拍得非常的从容自然。这张照片呢，是苏联高尔基文化公园，应该不是一家人，但是你看浑然一体，特别和谐。这些照片我眼馋了好几年了，并且理由呢也早都编好了，也盼了好几年，终于等到了今年。今年呢是读库10周年，所以我们要把这些以阅读为主题的照片买下来。这张照片的主人公有名有姓，这是美国电影演员詹姆斯·迪恩。这张照片呢是1955年拍摄，几个月之后，他在加州遇车祸去世。这个情景，我相信我们中国人太熟悉了。这是中国的新华书店。这张照片是1978年拍的，高大有光。我们就选择了100多幅马格南图片社的这些以阅读、读书为主题的照片，编辑、设计、印制，最后呢成了这样一本书。这本书呢，就算是读库10周年特别纪念，真的是蓄谋已久。并且我相信这里头的这些照片呢，也能拨动很多爱书人的心弦。这些照片也确实值得收藏，所以呢，我们又做了一个单独购买版权，又做了一个月历，从里头选了12张照片。这些月历呢，明年用完之后，大家还可以把这些照片裁下来，单独挂在墙上。接下来就容我一一看来。其实说到阅读呢，会有很多词，比如说优雅、饱满、自信、淡定。我觉得阅读就是让人心里很踏实的这样的一种状态。马格南图片社成立于1947年，事实上他们的核心人物，比如说卡帕等人，在2战期间就已经开始工作了。所以我们选的最早的这张照片呢，是1941年，是在伦敦大轰炸期间。包括还有一张照片，是意大利1944年，一个修道院被轰炸成一片废墟，修道院里仅剩的一本书被一个神父给抱出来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战争面前，就是一个读书的动作，一本书就会让人有一种格外的力量。这里头也有很多中国的照片，这是北平和平解放前夕，北京人在地摊上选书。这些照片我只是简单的按照时间顺序来排序，但是排出来之后，你看，它虽然来自不同的国家、不同的种族，有男有女，有老有小，但它排出来之后，自然会有一种呼应，一种契合，甚至会有一种对比或者是一种对接关系。同样的1954年，同样的家长带着小朋友读书，这是苏丹的妈妈和他们的孩子们的读书，这是苏联。这2个美国的小朋友好像是在一个教室里，但事实上这2张照片拍摄时间相隔1年。读书往往是一家子的事情。这是当年的西德一个家庭，这是当年的苏联一个家庭。有人喜欢这样的姿势读书，有人喜欢用这样的姿势读书。
这是伦敦的一个流浪汉，这是巴黎的一个绅士，这是纽约的地铁，这是伦敦的地铁，这是意大利的神父，这是巴黎的流浪汉，这是印度的妈妈，这是美国的妈妈和她的孩子，好像它自然的就会有一种对应关系一样。这是日本东京睡前在读书，这是越南湄公和尚巡逻的时候在读书，蒙古的小朋友把书从马车上抱下来，荷兰人在排队买演出票的时候在读书。这两张照片特别有意思，都是拍自意大利，一个小朋友和家里的女眷在一起，这边呢是一个成年的女子走在意大利的大街上，他们手里都拿着书。纽约的学生走过这样的环境，巴黎的学生在这种状态下读书，美国人这样读书，伊朗人这样读书。这是一个剧组在拍摄间隙，演员在他的保姆车里在读书。这是美国的那些生活在路上的人们，他们以车为家，他们也在读书。同一个家庭，妈妈抱着猫在读书，她的2个女儿上下铺在读书。这是伊朗的女性在读书，这是意大利的女性在读书。东京的小朋友在读书，这是英国的小朋友睡前等着爸爸妈妈来和他讲睡前故事。这个老先生弯腰在书架上找书，这是秘鲁的一个女孩在摆摊做生意的时间还在读书。这是中国北京一个大姐在等公交车的时候在读书。这是巴黎，这个哥们儿的头弯得比这个大姐还狠，几乎看不到他的脑袋了。这是意大利一个很美丽的女子在读书。这是墨西哥城一个小男孩流浪街头在读书。读书有时候也不分贫穷或者是富裕，像这2张照片几乎形成鲜明的对比。这是苏丹收容所里的难民在读书，这是法国巴黎一对姐弟在家里读书。无所不在的阅读，让人忍不住就热爱生活。真希望这本书能充满全世界。